在过人对决中，过人脚步是最高境界的攻击，而运球刺散步又是最高级别的脚步过人技术。今天的两组动作都来自 Tony Roten。 来看第一个变向运球刺散步，这组动作学起来容易，但要花时间去熟练。首先常驻运球贴近防守球员，到合适距离加速迈步变向，迈步和变向几乎是同时进行，而变向时球落地的位置要在左脚正前，右手运球则迈左脚，反之亦然。注意右脚落地时还有个向右晃肩的细节，跟着迈定左脚向左晃肩，同时迈起右脚刺探步，然后球到左手右脚晃肩刺探步后蹬地过人，顺势直起篮筐。变向过人刺探步是脚步过人的基础，所以务必要掌握。而本次脚步远没有看上去那么难，最简单的你可以以迈步的顺序来记，变向迈左脚，然后迈右脚，再迈左脚，变向左右左过人，变向左右左，变向和迈步同时进行，变向时球落地的位置在左脚正前，着重注意右脚刺探步的作用。而对于晃肩的话，可以这么记，哪只脚落定就向哪边晃肩。这组动作学起来容易，难的是熟练，所以下期一定要多练习。动作二是动作一的变招，你可以在用完动作一之后接着用动作二去调戏防守球员，就是在变向运球刺探步之后加一个单手变向。熟练了动作一之后，动作二基本上就是探囊取物了。还是同样的，运球贴近防守球员，到合适距离变向运球刺探步，变向左脚右脚左脚，只是刹住进行单手变向，右脚再次向右晃肩刺探步，蹬地向左过人，直起篮筐。再仔细看几遍脚步，然后下去熟练。单手变向时配合右脚刺探步，这一步要猛，